我跟梁明分享，这个时候啊，不能躺平，但是也不能瞎搞，莫去创业呀，么啥，那都不能。那去搞么子呢？我跟大家提供了一个办法。那就老坡桥了啊！今天在汉阳，我们找了个老坡桥，这是文心苑小区美食店。有什么菜呀？今天少玩点看菜单也可以。尽量看你的抖音，是不是啊？你推荐我看一下。这个老板推荐金牌姜链，那肯定要来一个嘞，有吧？姜链上午买完了，我去买。啊，哦，这还等一下。鲶鱼买的什么？哦，这还买条回来啊。金牌鲶鱼点到了，你家屋里还有么特色菜呀？给它进肉类，好吧？有粉蒸肉、水煮肉片的萝卜牛肉丝。上午我们吃了水煮肉片，你们萝卜牛肉丝么7个萝卜牛肉丝，好吧，这是比较好的菜。小鱼小虾，可以，小鱼虾一般别人家买不到的，这个菜很难买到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林蒸肉好还是小炒鸡好啊？小炒鸡还有两种做法，有辣子鸡也可以，小炒鸡也可以。小炒鸡是炒的，辣子鸡是干煸的。哪一个是你们客人喜欢的？那小炒鸡还是可以的。好，那就小炒鸡，搞个汤呗，搞个猪肝汤嘛。可以。